我姐叫他龙源天雷影，你是第一个死在此树之下的人。看我这龙力凝聚而成的天雷，去！珍惜你最后的时刻吧。不，不要啊！住手！ 洪家的小辈，你已经赢了，此事到此为止。我若不饶他，你待怎样？洪二，你要杀他，我要你命！哼 <laughs>，以你的修为，老夫可瞬间将你碾为齑粉。 有我红龙腾在，你休想伤到我孙儿。小一辈的事情，要交给他们自己解决。你若杀了他，那司徒家和洪家之间的战争，可就开始了。生死局上必分生死，若我饶他，<laughs> 红儿，你不怕司徒家和洪家全面开战的话？ 就杀我！你不，哥，啊、啰嗦。嗯，老大。啊！红儿，你找死！人我杀了，你敢开战？好，好，好！你有种！很好，这个仇我记下了。红龙腾，你和你的孙子，给我等着！ 我们洪府随时恭候大驾。红儿，司徒家很狡诈，你一定要小心啊！放心吧，我有自保之术。那就好。唉，你和洪峥实在是太像了，就连天赋。对了，爷爷，我需要安静的地方闭关几天。你要闭关？你有什么神通法术要修炼吗？ 没错，我需要闭关修习炼经术。炼经术，这，这不是开玩笑吧？炼经师，一个万人敬仰的尊贵身份。上古时期，会遗留下仙人秘典，而仙人秘典大多残破不堪，不能修炼。天下间，也只有炼经师。 能够将秘典推演还原，成为能够修炼的完整秘典。可以说，只要成为炼金师，便能够成为一方的强者。无数的宗派大能力者都是对炼金师礼待有加。炼金师能够炼制出神通秘技与功法，那么自身便不会缺功法。他们所拥有的宝术的数量。 已经达到了一个令人发指的程度，而且，如果承诺为一些修为强悍的散修炼制出神通大术，更是可以根据个人体质的不同，为别人量身打造一部功法，让那人欠炼金师一人情。所以，炼金师的人脉一般都是无比的恐怖，当然，那些性格孤僻的造化师除外。 炼金师身份之尊贵，已然超越了这个世界之中的炼丹师、炼器师。但是，天道苍茫，规则之下各有判定。炼金师极难极难成为，不是靠个人修为便能够掌握的，靠的乃是对天道的感悟和资质。 虽然我十年前便得到一本《炼金志》，但因体内元力不足，无法参悟。如今我身负龙力，该仔细参悟炼金之术了。先按照书中记载试一试。<coughs> 不对，如果这么简单的话，那炼金师岂不是遍地都是？